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来看一个佳能的700200，是个最新款。故障是摔过以后出现了异响，我们来听一下。装到机身上，开机，自动对焦正常。拿起镜头以后会出现异响。这个故障一般都是镜头摔过以后防抖出现了问题，不能正常开关产生的异响。你可能会问，这种问题严不严重？这个说真的，确实要看你的运气，有的确实是小问题，但有的呢也确实比较严重。那今天咱们就一块来看一下这位粉丝的运气如何。拆下变焦环，再拆下固定防抖组的3个定位柱，就可以拆下防抖组。拆下防抖组，来观察一下防抖，它这个还真是个小问题。这个防抖的限位开关已经掉了，你看用镊子直接就能把它拽下来。这种情况下，防抖不能开关，肯定会出现异响。还有另外一种情况，就是防抖的4个限位柱会断，要稍微的难处理一些。马上拆开进行复位，拆下弹片，拆下限位开关，重新安装限位开关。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限位开关在形成的范围内开关顺畅。这是防抖启动的状态，电磁线圈加电以后，浮动镜片在正常的区间内通过电磁控制变化位置，起到防抖的作用。这是防抖关闭的状态，限位开关关闭，固定住浮动镜片，起到没有防抖的作用。经常有粉丝问我，为什么镜头里有一组镜片活动的特别厉害？就是因为防抖在开启的状态下，直接从相机上拆下了镜头，防抖没有及时关闭，就会出现这种情况。所以我们在换镜头的时候，一定要先关机，等个1秒钟左右，给防抖点时间，让它彻底关闭，我们再拆镜头。全部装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镜头现在的状态呢是对焦正常，拍照也正常。我们再来听一下防抖开关的声音。每次半按快门，防抖开启，声音正常。过了2秒钟以后，防抖会自动关闭，再没有出现杂音，问题解决。看来这个兄弟很幸运呐，没摔咋地，又帮粉丝解决一个问题。关注我吧，咱们下期见。